们现在呢已经到达了上海的浦东机场，准备去悉尼。我们要坐十几个小时的经济舱，给你们看一下这种长时间的旅程该做些什么，该怎么熬过去。嗯，现在我们在等着登机，每个人都有事情干。左儿在看倚天屠龙记，我在看都挺好。秋日鞋子反正都有自己事情做嘛。泽泽，小泽，小泽不用忙了吗？叉叉，小叉，玲玲，小玲，你怎么那么好看啊？ OK OK， 要登机了，经济舱我来了。贝贝你下来，我跟大家介绍一个我们的全新组合。大家好，我们是林志玲。他一次把讲完，你为什么一次讲完？大家好，我们是林志玲。耶，我们是志玲姐姐，我们是志玲弟弟。看，我们现在已经坐到了自己的位置上。我隔壁是小高，后面是一个很烦人的人。是我吗？没有，不是你，是那个很吵的那个人。你看这个人，你看是不是一个亚洲人？他竟然可以把橙色还有黑色发挥得淋漓尽致。对不起哥，对不起玲玲、小林、小超、超超、小泽、泽泽。我拿了很多眼罩，你们要用问我用，你们要用问我要，还有很多书大家可以想看也可以看，什么课时作业呀、艺术生百入冲刺啊。那你就比如说，你有没有什么推荐给大家的一个就是长途的一些旅程需要做的一些准备？长途旅程的旁边如果坐了一个 boring 的人，你就会很无聊。所以说你旁边是一个很 boring 的人吗？是贝贝。贝贝。刚刚我问邱志杰说这个长途什么什么什么飞机的什么什么就是怎么熬过去啊，他说旁边一定要做一个不 boring 的人，然后他就很翻了个白眼。他意思就是说你是一个很 boring 的人。没有，就是没有，他就是一个不 boring 问他有问题的人就是很 boring。 为什么一个东北男生可以那么霸道？他欺负这个长腿的弟弟。我跟你讲，他不应该坐我后面。而且你要看清楚，金佐那么 man 的一个人，他的枕头上是 Hello Kitty。 对，你没带吗？我没有带，只有旅行必备。不能睡，我不能睡，等下一班飞机再睡。对，熬一点熬不行。发声练习吗？一什么一？来，我们给大家看一下我团太极成员。太极成员？什么太极？太极成员。那么的看 ，my 拍 o n g 拍 my 拍。白痴。哦，现在我们在悉尼物理馆人家呢。我们在复习高考的资料。我们为什么我们这团有太多人？重要，什么时候看？在亚洲东侧有日本暖流、千岛寒流，然后。Hello， 大家好，我是江金佐，我现在在所在的地方是悉尼，对，一个我从来没有来过的一个城市，对，非常的美丽，非常的漂亮，所以我想让你跟我一起来。我跟他们不是一趟车，不一辆车，对，我有一台专车。标准游客照。掉了吗？叭叭叭叭叭嘞！邱志杰。我觉得我最近压力很大，想来放空一下。真的假的？
我少了那个音色。爱，爱的魔力转圈圈，想你想到心花怒放，黑夜白天。本来好好的一个，立马可以在我失望。不好意思啊，我们不能拍照，不好意思，不好意思，不好意思，谢谢。这样吧，那么怎么做一个决定？等回国之后，队长请我们吃饭怎么样？哎，我准备要跟队长请我们坐船，可以吧？礼尚往来嘛，礼尚往来嘛。是不是胖子？他怎么说的？他欠我们很多次饭了。很多次饭，对啊。给镜头，给镜头说，你得还我们呀，队长。你有什么？你好意思吗？他好意思吗，胖子？这金总欠几顿了？欠几顿了？我们要求不高，海底捞就好。你们不要这样，他很辛苦，因为压力很大。对，而且马上他就要走了。走去哪里？这个是你心里吗？对，我心里。往西，你知道通往幸福的路是什么路吗？是你心里的路。没有共和新路。他们这些是这里的小孩，小时候长得就这么帅，然后长大之后身材又变得很好。没事，我觉得他们再帅也帅不过你。好，你自己都接不下去，你看他自己心虚。好累啊，完了。主要我最近忙于高考，对什么都很没有兴趣。感觉大家在学习，我在玩，我难受，我不配，我不配玩。不工作了，没有工作，没有工作，没有学习。不学了是吧？就来 office。 你要从这边拍到这边，然后我这是一个什么东西？你要从这边拍到这边，然后突然都拍到。给大家看一下十大世界未解之谜。好美哦，这里真的好美。回去加油工作，奋斗吧林超泽，奋斗吧林超泽，我们回去学舞了。回扣我，回扣我，不要。晚上突然要回家的时候，然后听这个钢琴声，听起来好悲伤。神经病，莫名其妙的转起来，好悲伤，好悲伤。走，大佬出街。走，兄弟们。有点要扛个东西，要感觉扛个东西。我想喝东西哦。飞到鸽子里面喝自己拿走。哎呦，好恐怖！哈哈哈哈哈！哈哈哈哈哈！哈哈哈哈哈！哈喂，你好，你打错了，我不是丑的那个人，我是最帅的那个，最丑的是高帽头，我帮你叫他，录下来哈，最丑的是高帽头，高帽头，